没关系，不会要勇敢说不哦。很好，来，从下来，来，有没有谁可以上来写一下你的算式？你们都很聪明哦。我刚走过去，现在怎样知道吗？他走答案没有算式，我那算式呢？一下就算出来了。来，有没有谁可以上来写一下算式？哎，他那个两个热爱数学的人怎么了呢？上个礼拜才说爱数学，然后经过了这个6日之后就冷掉了吗？你要上去写，你要赶快冲上来啊！有热情的人是随时就等待着说冲啊，对不对？他绝对不是为了老师那张卡片才这样。是为了那个车位。哎，怎么这样说？我是我学习 ，OK。哎，你有没有看到？这种眼神跟正确的，好来 ，OK。那我们大家做什么事情？盯着他看他算式，对不对 ？OK 吗？所以这堂课他上来不是大家做这些事情哦，是要看他怎么写，对不对？然后想想看你脑袋里面想什么 ，OK？ 你的算式刚刚跟他一样吗 ？OK， 你学习的 OK， 你怎么知道我写的？因为我聪明呀。哎呀呀呀！来，所以答案329吗？答案329吗？确定。所以我怎么解释啊？第一个数跟第8三个数的全间隔，8个间隔，每个间隔都4，然后再加1等于这个，这样 OK？ 确定都会。好，来跑一个更难的来。你有没有发觉数学像阶梯一样，对不对？你一阶爬第2阶，老师一直慢慢让你往上面走，对不对？走到什么？走到一个非常高的地方，看什么？看美丽的风景，对不对？所以一直往上。那如果是第 n 个的时候呢？第 n 个的时候，我怎么称呼它？第 n 个。来，第 n 个你怎么去写下来？可以写下来吗？拿笔写下来，好不好？如果真的有问题，跟隔壁的可以讨论一下，没关系，你可以讨论的。社会中你有机会，但是你如果不懂得去表达，就失去很多机会。有时候举手不要爱那样，不要去爱一些的人，这个想法在学习上，在学习上没有这个想法得到，玩的重要是在理解什么。那我觉得可以请他理解他理解什么，我想说他是完全因为他曾经有过判断。在这方面要他如果不上来，不会怎么样，因为待会下课的效果，他在下一次见面的间隔。OK， 我们下次间隔见面几年后见面，知道吗？500年，只有2个同学会在这个间隔中间的时间点更少会遇到，对不对？其他人500年会年后才见到我哦。所以我们下一个见面时间是500年后了哦，只有2个同学会在这500年之间会找我嘛，各找一次，御姐找一次嘛，他这边一个找一次 ，OK？ 这样明白吗？其他人应该是不会再找我了，哦，因为你没有门票都进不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谁可以告诉我这答案怎么写来？有没有谁愿意上来写一下你的答案？来，有一个来，哎，要不要让他一下？他没有答案，上来写答案对跟错都没有关系，好不好？那其他人不是没事做，对不对？其他人看一下他做什么，好不好？眼睛就关注着他，关注他写东西，然后看他在做什么。哇，这算是，你们跟他一样吗？零是答案。零是答案。这是一个圈。
对不对？哦，你的意思不是等于0就对了。你的意思说，这个答案把它填到框框里面去，对不对？是这个意思吗？哦，吓我一跳，怎么不会等于？我吓一跳。来，你答案跟它一样的比圈圈，啊，答案不一样的比叉叉。答案跟它一样的比圈圈，答案不一样的比叉叉。都一样吗？这么标准？有没有人不一样的？来，你不一样的。哇，你刚这样，你刚做这样。好，来手放下来，有没有答案不一样的？啊，可是这样作答，在7年级这样作答会得分吗？在国中7年级你们这样作答，老师会给分吗？要不要再给你一个机会？上来。要不要给你一个机会再上来改一下？就继续写等号就好来。在1年级的时候，那个文字符号代表数，对不对？是有式子的化解。那式子化解的时候，可以写成这样子吗？应该要再写一下。因为4n减3，所以这个答案是你们写的吗？刚刚有一些不同声音，你们知道他们为什么发出这个声音吗？有没有谁知道为什么有人说，怎么答案是这样子？答案没有错对，知道原因？来告诉老师。因为他们没有把其他直接跟啊，对，你说对了，来。所以这里你看哦，来看这边来，你看这边来，这条线对不对？这条线就是一个秘密通道。这个秘密通道呢，其实还有一个过程呢，被隐藏住了。所以你们有些人太厉害、太聪明，台湾的学生哦，跟日本的学生，比如说厉害学生怎样，他们会把式跳得很快。所以我慢一点可以看，我跳慢一点可以看。这个式乘进去，你们是不是学分配率？是不是4n减4再加1，对不对？然后你才把负式跟1变成多少？这样 OK 吗？所以我把这答案写在这边可以吗？好，来，这样 OK 吗？确定了吗？好，等一下有个神秘的奇迹的时刻到了哦，你们会很压抑的哦，相不相信？还是不相信？相信的比这样，不相信的比这样。好，来，手放下来。所以我跟你讲哦，有时候数学课本身就是一种惊喜。可是为什么你没有惊喜？我讲给你听。因为你平常在补习班学很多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单元这个东西你有学过的举手。你有学过数列的举手，这个国中数列举手。有没有学过？哪个补习班？已经教8年级了嘞。补习班教过了。老师，这是班上的第1单元。你怎么会知道？因为我举手。你有听说？不是啊，8下的第1单元。8下第1单元。来，你有什么话说？无话可说，对不对？现在7年级下学期呢，我上8下的，你说补习班上过，有可能吗？所以你大家觉得很惊奇啊。老师问问题来，我待会哦，有个很惊奇的事情让你知道，看一本来，第 n 个叫做4n减3，所以老师你这个第 n 个是代表第 n 个，还是代表 n 可以随便带一个数字进去？听懂吗？第一个是 n 就代表第 n 个，第二个 n 代表我 n 可以带1、2、3、4任意一个数字进去。来，你觉得是第一个只能带 n 的举手，就第 n 个的举手？没有，你觉得可以带1、2、3、4慢慢带进去的举手？好，手放下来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好，那你注意看哦，我们把这边都改写掉，真实数列先擦掉好不好？好。好不好？因为名称不叫真实数列，但是你希望它是，对不对？有一天它就是 ，OK。最好你以后发现一个数列特别的规则，就你看得懂的，就取名叫做雨虹数列，能明白吗？然后以后你盖一栋别墅叫做雨虹别墅，以后你喜欢一个乐园叫做雨虹乐园，以后你有本事拍一部电影，对不对？叫做《雨虹历险记》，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再讲下去哦，真
这堂课上不下去。好，看这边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来，不好意思，先擦掉来。好，看这边哦。如果4n 减3可以代表这所有一切数列的时候，那么就像一个秘密宝盒一样，对不对？你看这里哦，如果 n 等于1的时候，代表第一个这个 n 等于1的时候，我让它 n 等于1，我说 n 等于1带进去会发生什么事情？就是4乘以1再减3等于多少？1。第二个数字带进去变多少 ？n 等于2带进去多少？4乘以2减3等于多少？8减3等于多少？再来4乘以3减3等于多少？9。确定？好，让带一下这个刚刚的4乘以多少？83减几？减几？等于多少？4、3、12，4、8、332减3等于多少？329。好，来，这里发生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这个算式跟刚刚算式一样吗？不太一样。刚刚算式怎么写？你还记得吗？是4乘以多少？83减1再加1等于多少？4乘以82再加1等于多少？是不是328加1等于329？是329，这样 OK 吗？所以看这里哦，这里有个疑问来，我说你来怎么写比较好来？刚刚老师是说要合并化解，对不对？是要合并化解，可是你合并化解之后，是不是跟刚刚的式子就不太一样了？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回来看这里，如果公式是长这样的时候，会不会比较好？我们来看一下来。我说你，当我公式长这样的时候，这个式代表什么意思？你们猜一猜。代表原来的每次增加式，是不是？这个代表每次增加式，正确的，每次增加式，每个间隔增加式。好，再来，这个 n 减1什么意思？非常棒，叫间隔数。没说你们抓到诀窍了，来，间隔数。那我说你这个1代表什么意思？叫什么字？好，我们要起点或是起点数，好不好？起点，我就照你们的意思写，就你们说起点就说起点，这样 OK 吗？所以你会发觉这样写好像没有合并化解，可是这样子是不是感觉比较有数学的意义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虽然化解了，但是没有那么意义。我说你数字用 n 带1进去多少？4乘以0加1会等于1，会。带2呢？4乘以1加1会等于5。有，所以你会发觉，我们写出的第 n 个的这个数字，代表所有的从第一项到最后一项，我们发觉这个秘密，什么等级？神奇，想不想了解这个的数列叫什么数列？想不想知道？不叫规则数列，递增数列，它是递增数列的其中一种，但是有更直接的名称。递增数列是一个大的名称，你怎么知道递增数列？我小学有递增，那你们老师很厉害哦。它叫递增数列，但它递增数列其中一种叫等差数列，它的名称叫等差数列。好，为什么要等差数列？因为后面那个数跟前面那个数的相减叫差，对不对？这个差都一样，所以叫等差数列。OK， 然后这个差还有名称的哦，后面减前面这个项都固定的，这个差叫什么？后面那一项减前面那一项，大家的差是都一样。你看哦，5减1是等于4，9减5是等于4，这些差叫什么差？擦一下来，擦一下，随便擦没关系。
不是要等差。第一个字不要等。来，帮我猜一下来，因为你都没有学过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们这样想最好来。固定差，很接近的来。其实固定差很好哦，但是这个名称不叫固定差，它叫做公差，可以吗？那叫公差。后面那一项减前面那一项都一样的，大家的后面那一项减前面那一项都一样，叫公差，这样 OK 吗？所以我们今天要上的是等差数列，所以有感觉了吗？有点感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换另外一个数列给你看来，这个知道了啊、哦、，OK。好，那我换一下数列来。还记得刚刚第二排的时候是什么数列吗？第二排、第三排数列，隔壁那个什么数列？这边是15、9、13，那后面那个呢？2吗？不是吧？3再来呢？7、11吧？15，好来，我把倒回来写来，15、11、7、3，我说你。座位号码没有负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先把座位号码拿掉。如果它是一个数字的规律，那我们上过国中会上负数，对不对？请问一下，这个数字你会填多少？填多少？那老师你负1怎么来的？告诉我一下。来，谁可以举手说？来，又是你。他们减数跟第一个数跟第二个数的差都是一样。第一个数跟第二个数差都一样，差多少？差4。是老说你这个例子的差4跟上个例子差4一样吗？不一样在哪边？谁可以告诉我？这一次的差是这个是差负4，你怎么算出负4这个数字的？好的，我回到刚刚我讲公差，我说你公差怎么算出来的？后面减前面，所以那个负4应该怎么减出来的？应该11减15等于负4，这样 OK 吗？可以吗？所以你看哦，这里是负4，你说写负4怪怪的来，我写负4怪怪的，我应该怎么写掉？加。很好来，非常棒来，我写加负4，所以我可以这样写来，11点多少？15加负4。如果跟刚刚一样那个数列规则，对不对？我们说往后面加个数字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一次是加多少？加负4，这样可以接受吗？那这样规则是不是有一致性？等于说后面跟前面一样差负4，但是这一次往后面加多少？加负4。好，如果一样这个概念，老师问你来，那么第 n 个，这是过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3、第4、第5。老师问你哦，第 n 个应该要怎么写来？先拿出你的笔跟纸，你写写看，好不好？如果刚刚那个你会，那么这个你应该有点感觉，对不对？我发现你们都很厉害哦，都非常厉害哦。我把题目说的是来，这个数列是15到11到7到3到负1，对不对？我要问的是第 n 个这个数字应该怎么写它？第二个数怎么写它？没关系，你们试着去。